睡得可真舒服啊！我也是神清气爽的。桃子、车车，快起床啦，要迟到啦！哎呦个亲娘嘞，做啥嘞？你们晚上是不是做贼去了？还不是拜你们所赐。你一打鼾，我还以为我大舅骑摩托回来了呢。我这辈子还没见过有人打这么大的鼾，半傻姐实在是佩服。有这么矫情吗？谁睡觉不打个鼾？真是头发长见识短。你知道大姨你还在生气，你有病吧？你少说两句话。对不起啊，车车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昨天可能太累了，就睡得熟了点。行了行了，也不怪你们，你们去上课吧，帮我们答个到，实在顶不住我。好，那你们再睡会儿，走吧。我真服了，猪的声音都比他小，简直就是个雷婆。有点东西啊。跑下去多累呀，来，给你一个。车车跟桃子呢？他俩今天起这么早？等等，今天食堂有一折早餐，再跟你去看看。走！桃子、车车，你们这么早啊？根本没睡好吗？我的大小姐，你这黑眼圈能绕地球1周了！都怪你们！哼！哎，车车，你去哪？你早饭还没吃呢。自己熬夜看帅哥，怪谁啊？是谁心里有点数好吗？没说你而已。干嘛老是针对我啊？不就是睡觉爱打个呼噜而已吗？受不了，你换宿舍嘛？凭什么我换啊？你影响到别人了，要换也是你换吧。我反正睡得挺香的，你爱换不换？你给我等着！哼！呆呆，关灯睡觉。你干什么啊？大半夜的打游戏啊！我这2天战队要比赛了。看我干嘛？我也是啊。什么比赛？带我一个呗。唉，傻孩子，没救了。看不出来吗？他们是不想让我睡觉。你什么时候不打鼾，我就什么时候不敲键盘。反正路还长，咱们走着瞧。奉陪到底。